期待式投影机挑来挑去，规格补飒飒，异想空间帮你准备好了。这是金沙 Yabber T2 随身投影机，专为露营外出离电使用的随身投影机。原生 1080p 解析度，550 ANSI 流明，适合暗光下观赏。支援正版固我 TV， 超航串流随你看。Google 语音助理 ，Chromecast 手机笔电随心投。内建双8 JBL 环绕立体声喇叭，支援 Dolby Audio， 可以当做蓝牙喇叭独立使用18个小时。自动对焦、自动提醒校正、自动萤幕对齐与障碍物侦测，4大智慧功能都给你。LED 灯泡寿命长达3万个小时，全密封光学引擎设计，使用寿命更有保障。它的手把还可以当做抚养支架哦。优良音质喇叭加上正版流畅的系统，外出露营享受的最高境界。金沙 Yabber T2 随身投影机就在异想空间。